口罩国家队不断运转，九号开始十四天可以领到九片的口罩，而网络上却流传这张长辈图。上头写着十四天除以九片口罩等于每天领1.55片，救治七天除以三片口罩等于每天领到2.33片。结论是现在越领越少，要蔡英文找回良心。但这样的算式好像怪怪的。他们看错单位了啦，就是他们把天看成了个。依照这个算式来看，十四天除以九片口罩等于一片口罩要撑1.55天，七天除以三片口罩等于一片口罩要撑2.33天，每片口罩得使用的时间减少了，就代表说数量增加。要传东西，你数学也好一点吧。我们这种年龄层就比较会去看，如果是像长辈那样，就可能直接看着就相信。口罩数量到底是增加还是减少？其实很简单，以救治来说，七天领三片，十四天只能领到六片，而新制上路之后，十四天能领到九片，九大于六，领的口罩绝对是增加。假消息迅速在网络蔓延，总统蔡英文即po文辟谣，也表示国家的口罩不予匮乏。蔡英文说，现在台湾日产1300万片口罩，不久也将突破1500万大关，要民众不必恐慌。而有心人士利用错误的算式散播假消息，还不少长辈信以为真，让民众大酸，在散播假消息之前，先把数学学好。记者徐文、连元斌、张志凯，台中报道。